欢迎回到新闻现场。南加州的6000多位海外侨胞热情地涌入雪兰大剧院观看《璀璨100精彩共享演唱会。不仅四位台湾的知名艺人黄小琥、康康、萧煌奇、倪安东首度同台，高水准的精彩演出更是让全场的观众欢笑逗趣连连，直呼真的是百年难得一见的景象。一阵浑厚又低沉的熟悉嗓音，马上将全场观众的心带回宝岛过去的青春热情年代。台湾 Pop 天后黄小琥的招牌歌《不只是朋友》，不但全场观众热情激昂，更展现出综艺大姐的十足风范。要带着其他三位艺人团队，用歌声感动全场。每个人都团结一致，然后想要把这个活动做得有声有色。不输给大姐的热情奔放，台湾综艺天王康康唱出脍炙人口的情歌《最爱你的人是我》，感动海外侨胞之余，更不忘展现出自己的搞笑奇才。一曲压轴的《念你》改编曲，更惹得全场欢笑连连。有一次我放屁太用力，跑出来一滴滴。我就一直在想说，要做什么样的表演，所以这个歌单一直改，一直改，这样希望不要差太多这样。比深情当然少不了创作才子萧煌奇和他的经典名曲《你是我的眼》，借此送出对中华民国的深深热爱不说，更要让全场侨胞都心动到如痴如醉。我觉得能够去用音乐去感动很多朋友，是我最想要表达的一种方式。三大台湾艺人舞台较劲之余，新秀倪安东也火力全开，在台上带来劲歌热舞。整个活动满满一个多小时的丰富演出，让侨胞虽然身在海外，也能亲手相连，欢喜迎接双十国庆的来临。东森新闻叶宏志、王湘玲、殷宏文，洛杉矶。